反观来，刚才讲了，家家有苦，对吧？有本难念的经，人人有道难言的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是要来怎么样得到这个道之后，就刚才讲，我们这个神明怎么显露出来？大家要不要经营？要用心去经营，要用心经营啊！好，所以家是我们一个出生成长的地方，所以它是我们的根。家也是我们安身立命的地方，所以它是我们的窝。家也是我们的避风港，它能够让我什么安全、庇护、平安等等的，而且也能够让这个家庭如果和谐，也能够让我们能够有所温暖。所以啊，家庭刚才讲的，我们今天要怎么样来经营？我们可以透过我们今天求道。那我们一贯道一直在讲道降火灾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什么叫做火灾？火灾是不是我们一般的百姓里面的家庭里面的啊？所以说啊，是我们一般的家庭。那我们是不是应该从这边，既然道降火灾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从这个火灾里面怎么样摘出莲花？所以要从我们一般的家庭来这边去着手，好去种。那我们一个家庭里面重要的成员有几个部分？好，我可以讲有几个部分。第一个，父母，再来子女，再来兄弟，再来妯娌。所以啊，有些道为了道德有道德这位啊，为了新华这位嘛，所以有时候没有嘛。看到吗？好，我们看一下。父母、兄弟、夫妻、媳妇，因为媳妇很重要。再来子女。或许今天就有这个5部分跟大家来分享好，我们第一个部分。父母，如果以人的生长过程当中，男大什么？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。你会考了，你爱成家立业，那你就是当了这个人叫什么呀？父母啊！做父母要处处小心，做好什么呀？父母的样，因为宇宙当中啊，在《易经》的系数观里面讲，一阴一阳之谓道。宇宙是阴阳，我们所谓道家所讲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道无形无相靠不到，它是一，对不对？然后一直下来就是二，二就是代表阴阳，阴阳，阳就是为天为父，阴就是为地为母。所以有地跟火，所以乌阴是不得不生，乌阳则不长，天地在配以阴阳，所以整个天地之后才怎么样？才会有我们所谓的刚才讲的万物，然后就是有父母，然后有夫妻夫妇，再来有子女，还有我们说国家叫君臣等等，还有，所以从这个阴阳父母我们说起作为父母，你怎么样做好的榜样，对不对？后学把它分为3部分来跟大家分享。第一个部分叫做以身作则，所以我们俗话讲一句话什么呀？上梁不正则下梁歪。我们讲了上梁不正下梁歪我把它多加一个则字所以，身为父母的，你是一个家庭里面刚开始这个主人嘛。那你开始有时候刚才讲的男女结合起来，那就成为一个家庭。那后面就有子女开始兄弟姐妹下来了。那这个子女里面从小里面我们
所以，我们父母从小开始是在整个家庭里面，我们的子女都当我们这个榜样。所以，你不能没有以身作则。你如果做不好，底下就不好。就像我以前在乡下的时候，我们乡下那个时候，或许是住在鹿竹了，应该吧？鹿竹，高雄。或许是在台南念书的啦。我是昆山工专，以前是昆山工专的，大湾从台南到台南市大湾那边有没有？我以前或许是那边念书了，或许在台南念书有念7年半，所以台南比较熟悉，但是已经都拢改，拢路啊改变吼，我袂使到外地，长期当兵之后就到台北去了。所以我家里那个地方哦，一个比较坏的习惯，赌博、花轿。真卡哪些我真卡哪无代志，三五成群就给叫懵逼嘛哦。那有一次，一个老爸，他看到他我刚才讲耳濡目染，我们会不会谈到耳濡目染啊？所以看着过来这色啊，伊嘛会晓记啊。所以有一天看到因囝哩伫遐哩花轿的时候，哦，他很有火气呢。他说：“你为什么赌博？”你猜他的儿子跟他回了一句话：“老爸，你无知啊，我哪会袂意？”对不对？你到老爸都会，父母都会了，怎么子女不会？你一定会的嘛。哦，所以我们要知道上梁不正下。所以我们身为一个父母，家庭是我们学习的第一所学校。那第一所学校的老师是谁啊？父母啊。可是现在人都不一样。我是无咧教，我拢要老师教。老师不要老师教都好哦。老师哪敢拍者，在囡仔面前伊就开始就阿妈我出来到好变成老师你。所以叫好老师，我们在座有没有当老师啦？有没有？有哦，好为不好为？不好为嘛。好，今天第一个不好教，再来，教的怎么样的时候，父母会嘛？他会来兴师问罪。其实，第一个学校是我们家庭，我们老父母是第一个，所以我们作为好榜样啊，对一个孩子以后影响大不大？很大，很大。所以身教重于什么？言教。身教是做好，然后让子女效仿。所以他是用感化的，他看看父母怎么做，他就怎么做。就像我们古代来讲，要孝顺父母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子女看到我们父母孝顺父母，那以后我们的儿子会不会孝顺我们？会。就像我们那个有没有？因其他的必须的话，顶滴，第一滴、甲第二滴、第三滴，有滴同款无？滴同款。所以孝顺必生孝顺子啊，忤逆必生忤逆子，但是也不是绝对的哈，也不是，但是总会有。除非刚才前面讲那4种原因，有个原因比较不好了啊，那就例外了。那其他大概都是这样。所以身教是重于言教的，是用感化的。那言教是一种教化，用言语的用言语的。所以身教对我们一个家庭有什么影响？你如果身体正，你不用去跟他讲，他自然就会跟着效仿。你如果身体不正，做得不好，你怎么样跟大细声，用你的老爸是大人的威严的时阵哦，伊较细汉会听，若较大汉呢？有一次，我的儿子大概是他是高中、国中还是什么呀？他有一些事情，我觉得他做的不对，但是他本身认为他没有错。那我一直认他不对，我开始讲他，可是他那个表情是这样。这件事情你是我老爸，你如果不是我老爸，把这一钱就扣给你了，对不对？他就是这么生气嘛，因为什么？我们冤枉他或怎么样，所以他一直很生气的。所以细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怎么样没问题哦，但是如果他自己长大的时候，他有他的做主啊，所以我们从小就要爱感恩别人你讲好。
子啊，咱的囡仔吼，